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例题13。例题13这个题目比较偏难哈。首先，它不能提出，不能编号，不能分组，所以我们可能考虑做的是破坏。好，破坏。好，就是破坏，就是去括号之后再重新分组。那破坏后面有一个叫做建设。好，建设，所以我们可能考虑的是破坏这个方式。所以 a 平方减1去乘上 b 平方减1再减掉 4ab， 它不能提出编号，那我们也不能直接分组，所以我们考虑破坏。破坏的第一招叫去括号，所以我们利用分配率来做去括号。好，去完括号会得到 a 平方 b 平方减 a 平方减 b 平方再加1，好，再减掉后面的 4ab。好，去完括号，去完括号之后，我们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项。那5项呢，去分组，好，5项去分组，有可能分成3项，然后去配2项。好，这是一般的简单的分组方式，可能会这样去猜。那3项可能要满足，就是 a 平方加减 2ab 加 b 平方，我们才可以用和差的平方去展开。好，去因式分解，好，去分解不是展开。那万一这2项的话，或许可以提出，那或者是可以利用平方差公式去分解成1加乘1减。好，但是这些还很难说。那甚至于5项有没有可能做出这种5项？有没有可能做出是3项再3项？3项再3项？那同学觉得很奇怪，5项为什么可以分解成3项再3项？因为我们可以破坏跟建设，我们可以把某一项，一项也可以拆成几项？拆成2项，所以1项把它拆成2项再去操作，那其实5项就变成6项了。所以1项拆成2项去做，其实也是一种方式。好，那这题目比较难的部分在说，我们现在要重新分组了。那重新分组要怎么分才可以达到我们所要做的一个动作呢？好，首先是这样子哈，这里有个 a 平方 b 平方 ，a 平方 b 平方呢，老师会把它看作是 a 乘 b 括号平方来看，括号平方来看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个加1，那加1的话，老师会把它看成它是加1的平方来看。所以等一下呢，这个式子老师先把它当成是一组来看。好，接着呢，这里有减 a 平方减 b 平方，既然都有减的，就把减的提出来。好，把减号提出来。减号提出来呢，这边就是 a 平方。然后呢，这边是减 a 平方减 b 平方的话，那这边就是再加一个 b 平方，就是减 a 平方减 b 平方，都没有问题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目前已经把这4个提完了。红色部分是 a b 括号平方加1是1的平方，减号提出去是减括号的减 a 平方减 b 平方，所以是减括号的 a 平方加 b 平方。那这时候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叫减 4ab。那减 4ab， 减 4ab 怎么做呢？同学，假设老师想要把它配成是3项跟3项，必须要满足平方正两边、平方正两边、平方正两边。那中间还差了谁？中间还差了 2ab， 所以我现在中间差了 2ab， 中间差 2ab， 那这边中间就是差了2倍2个相乘，2倍的 ab 2个相乘，这边呢差了2倍的前项乘后项，前项是 ab 乘后项1，也是2倍2个相乘，那这边有一个减 4ab， 所以我们把这一项叫减 4ab 去拆成一个减 2ab 跟减 2ab， 所以呢一项拆成2项。所以5项里面的其中1项拆成2项，那就有6项，6项就可以分成3项、3项。所以这是减 2ab， 这也是减 2ab， 那就完成减 4ab。所以前面这个式子可以写成 a 乘 b 减掉1的平方，减掉后面是 a 减 b 括号平方。好，3项，平方正两边，平方正两边，中间 2ab， 中间 2ab。就可以做。那同学到这个时候还没分解成功，因为有发现平方2项平方再相减，所以是1加，要去乘上1减，要去乘上1减，这样子才是因式分解成功。1加乘1减，所以我们最后把它化简一下，这是 ab，ab 加 a 减 b，再减1，这是 ab。好，减 a 加 b 再减1，好，这样子才有因式分解成功。所以这一题它难易度，它算是比较难一点的题目。所以同学，
我们是利用破坏的去完括号之后变5项，那5项其实我们不是分成3项2项，我们是分成3项3项，其中的1项呢再拆成2项。其中的那一项是负 4ab， 把它拆成负 2ab 跟负 2ab， 把中间这个找出来，才可以用平方正两边中间 2ab 的这种3项的和差的平方来做因式分解。所以这个题目比较偏难一点，同学要注意。好，那个同学这题目呢，老师再把它更正一下。好，注意我们要更正。好，更正的部分在哪边呢？刚刚呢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在操作，这是减 4ab， 减 4ab 我们分成减 2ab 跟减 2a 没错，这里有个减 2ab， 可同学有没有注意到这里是一个负号，所以负号乘进去，这边应该用加，应该用加，好，负号丢进去负正的什么负，这样子丢进去才是减 2ab， 好，才是减 2ab， 好，所以这个是加号，所以这边必须是加号，这边必须是加号，这边必须是加号，所以这边就变成 ab 加 a 加 b， 然后再减1，这边变成是 ab 减 a， 然后呢这边是变成是减 b， 减 b 再减1，所以这个更正的部分同学要注意，同学要注意。